我不会让美离跟你成亲，你必须在皇上面前保永贺无罪。你就真的这么在乎永贺？对，素颜，看开点儿，有些事儿争不了啊，先别争了。我现在连争的机会都没有。景轩，我要让美离从慈宁宫出嫁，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慈宁宫是美离的娘家。你谁都不要怪，要怪就怪你自己。 如果你比青王爷强的话，今天失去美离的就是他，而不是你。倾城绝恋。